药房的伙计都已经招了。我们调查了生日宴会上所有的客人，你是唯一一个买过砒霜的。你们家太太好点了吗？还是吃不下饭，胡言乱语的。昨天对你们家老爷进行了尸检，你们家老爷是被毒死的。宴会当天，你有没有看到什么可疑的人？没有，倒是生日宴会开始之前，我看见老爷的。夜上海，夜上海，你是一个不夜城。哟，欧阳大作家。今天怎么有空来我沈某夫人的生日宴会啊？咱们以前的账还没算清楚啊？哟，哥俩聊啥呢？还咬上耳朵了？你认识沈宝良这么多年，知不知道他和什么人结过什么怨啊？知道，当年因为争着捧淑芬的场子，宝良还跟欧阳有过过节。淑芬，他喜欢李淑芬，这人人都知道，直到现在也一样。会不会是淑芬？是我，我是欧阳剑。欧阳先生，您的茶。您是探长，您会调查清楚的。姐，玲玲，耳环挺漂亮的呀。诸位，来我沈某夫人的生日宴会，大家尽情的喝，尽情的玩，干！大作家，你相不相信这世界上有完美的谋杀？黄小姐怎么对这个感兴趣？